一个女人神色呆滞地走进洗手间，将大量的药品倒在洗手台，给一次性纸杯接上水。没错，她要在这里结束自己的生命。可就当要一口将这些药吞服时，飞机发生颠簸，药片洒落一地，接着就是更激烈的颠簸。哪怕不畏惧死亡的她，也忍不住唏嘘害怕。飞机上的乘客惊慌大叫，洗手间的女人在里面横转腾挪。等到她恢复意识时，已然不知自己身在何处。她费力地爬向大门，尝试了各种方法才将大门打开。映入眼帘的是雪白一片，走出去查看，只能见到已经成了残骸的飞机。他继续搜索，见到了已经饮恨的游客。在他看着尸体发愣之际，另一位幸存者杰克也从残骸中走出，用大声呵斥的方法安抚住了即将崩溃的简。等到简走后，他却转身抱头大喊，来发泄心中的情绪。他巡视了一圈，再次找到简。暴风雪将至，两人必须尽快离开这个地方，寻求活下去的一线生机。尽管杰克好言相劝，简还是决定留在原地坐等自己生命的结束。但杰克还没走出多远，求生欲被唤醒的简便跟了上去。杰克绅士地留在原地等待跟上来的简。两人走过平原，翻越大山，沿着峭壁向下而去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们走出了雪山，但地形的困扰并没有减少半分。面对近乎直角的悬崖，简差点失足掉落，还好被杰克及时救下。可危机远远没有解除，两人找到一块落脚地，从他们的角度看去，地面仿佛不存在，到处是云雾缭绕。两人贴着崖边，一点点挪动身体，很快简便有了退缩的想法，因为面前挡着一块近乎跟脚下地面凸起长度一样的石头。杰克安慰的同时伸出右手， There you go. 但他们的处境此时坏到了极点，因为前面已经没有可以落脚的地方了。两人被困悬崖峭壁，男人先是扔下背包，接着跳了下去。站起身的他呼喊上面的简，他让简跳到树上，利用树缓冲的力量下去就不会有事儿。简犹豫片刻，纵身一跃，杰克用身体垫在下面，简没有受到任何伤害。两人成功到达地面，没有时间休息，因为他们身后的乌云越来越近，暴风雪很快就要来了。两人再次翻越雪山，途中杰克被一个山洞所吸引，那里或许可以成为他们避难的地方。可就在这时，他看到了即将到来的雪崩，他让简赶紧避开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杰克跑上前，用尽全力刨着雪堆，不久后成功挖到了已经昏迷过去的简。等到简醒来时，两人已经在了山洞。简昏迷期间，暴风雪已经过去，他们决定天一亮就接着赶路。伴随着清晨的第一缕阳光，两人走出了山洞，踏上求生之路。高耸的山峰被云雾缭绕，他们走走停停，接着彻底脱离雪山。杰克上前查看他们要前进的方向。I see the river. 跑！杰克的手臂被摔断，简帮忙找来木棍固定。就这样，简搀扶着受伤的杰克接着前进。可走了没多久，杰克口吐鲜血，原来飞机坠落给他造成了伤害。一路上他都在强撑，可这一刻他实在没办法继续赶路了。他不愿拖累简。If I die, just know it wasn't because of you, okay? I don't want you to spend 1 minute thinking about it, okay? I want you to feel guilty. Okay? Okay? 简从口袋拿出他的药，让杰克坚持不下去时使用。随后两人做了深情道别。简继续赶路，他明白只有自己获救，杰克才可能有活下去的希望。但意外很快发生，在简路过一处森林时，见到了一头狼，他撒腿就跑，恶狼紧跟而上。奔跑途中，简被树根绊倒，他脱下外套缠绕左臂，准备正面面对恶狼。外套被恶狼强大的咬合力扯掉，简拿起地上的玻璃碎片。此时的他已经不再是一个人，他身后还有杰克等着他去救。恶狼饮恨，简没有停留，继续赶路。经过河流时，水流无情地在他身上拍打，接着再次跑过树林，体力逐渐不支。但他也在这时见到了公路，他仿佛看到了生的希望，用尽最后的力气来到了公路上，随即晕厥过去。再次有意识时，已经在被抢救中。他嘴里不停念叨着杰克的名字，但麻醉效果上来，简再次陷入沉睡。3天后，简在病床醒来，发现母亲就坐在床边守护。他开口第一句话就是询问杰克有没有获救。
看母亲的表情，他仿佛猜到了什么。随后母亲解释，在发现简的当天，杰克就已经被找到，可是那时的杰克已经是一具尸体，在他旁边还有一封信，是写给简的。他打开纸条，原来在简走后不久，手臂和腹部的疼痛让他难以支撑下去，他便用了简给他的药。这一切都是他自己的选择，让简不要内疚，勇敢地活下去。从两人的机场相遇，到飞机失事，再到杰克一路上的呵护陪伴，两人注定了相遇，却不能相守。但相遇总会给对方带来改变。虽然杰克没能活下来，但他却救赎了简，相信他以后会带着杰克的那份坚强的活下去。